工作人员操作高空升降车进行路树修剪。这里是台北市仁爱路，两旁行道树林立。因应凯米台风来袭，台北市政府公务局公园路灯管理处动员人力，针对人车来往频繁的市区道路进行防台树木修剪，预先将容易被风雨吹落的枝叶剪除。针对市区的树木部分的话，其实我们都有安排那个树木健检，针对一些高风险的树木的部分，我们都会持续观察跟追踪，然后有必要时我们也会来做一些树木减重修剪。另外我们针对一些山区道路的部分，我们在四月开防汛期前，还有一些截至到现在，我们都有陆续做一些维护型的修剪，然后避免一些山区道路会发生一些大树倒塌的状况。不只针对台风来袭，公局公园路灯管理处园艺工程队方面表示，北市府从今年一月起即进行行道树修剪计划，到六月底已经完成5158株行道树修剪，针对树木缺失修剪也完成了19000余株，另外对于枝干较小的树木也完成立柱100余株。台北市政府针对台北市的一个行道树的部分，截至到六月底的时候已经修了5158株，然后针对树木的一些缺失跟维护型修剪，完成了19000余株。然后针对那个较小的一些树木，我们立枝数大概100株。然后另外我们在四月防汛底前，我们针对公园绿地广场的一些排水沟的清疏，完成了788座。其实今年台北市政府针对我们行道树有排定的一个5年修剪计划。然后针对5年修剪计划的部分，我们首先针对一些交通比较人比较多或是一些树比较大的部分，我们有进行全树型修剪，然后所以截至到今年六月底前，我们已经完成了5158株行道树修剪。根据统计，台北市有超过90000株行道树，除了每5年办理一次行道树全面性健检及平日的巡查外，工人处今年也开始针对人车密度高、高风险树木多的路段，如中山北路一段，试办光达监测作业，希望透过科技巡查节省巡查人力负荷，也能及早发现树木生长变化，预做修剪防范。记者张启腾台北报道。